二媳妇今天中午吃什么？我说这热一天推着豆花吃，你看我肚子怕胀了，一会儿开刀了。吃豆花啊？哦，光是吃豆花噻，不经饿。不经我嘛，弄头腊肉煮就是，反正都烧过的。要得，我给你烧火。要得，这米的食点嘛也多得很，这个没得干。妈，这是你把腊肉需要吗？我来泡去。要得。腊肉泡去。每个早晨起的就自然醒，风铃响起又这个米啊不紧致，一会儿就要得了。味道很安心，一切都是柔软又宁静。干干整洁。门前传来好听的恋曲，不用多久就能走到目的地。前两天吃的生海椒还剩了几个，我们来撒个豆花。满是善意，这是最平凡的一天啊！快点，炸了，烧会儿吧，拿起来。还烧烧会儿不？加点水。哎，这是不烧好多，就把海椒撒进了。海椒撒进。哦，加笨豆花。就这样虚度着年华，没钱。这晚风轻拂着脸颊。点豆花的喝了个牛酒，我在海椒壳来点。要得。这个你要点吗？我去做料。要得，我打水大家了。日落之前，斜阳融在小河里，忘了黄昏时常收获很满意。朋友打来电话说他在等你。马上要请了。那是当然。腊肉好了，都去切节。烧火。我豆花点的如何？不错，比我点的好的。哎，不要装熟。那换菜板肉啊！这菜板干的肉好香。豆花烧干了，这是传你吃饭。现整块腊肉要上哈儿喽，再吃个豆花。呀，今天啥不我幺儿点的豆花还嫩完了噻。味道还是可以，好吃。我们吃豆花哦，就喜欢吃那种刚刚腌来起来的，再拌点儿做生海椒的辣椒酱水。哇塞，饭他都吃的。下去。不该是啥不是啊？天晴了嘎，看我这都没去这冲突了，小儿真是紧张得了。就问俺天晴呐，不然你我说落雨太泼了，一沾一汗子的。就是的，这个的雨水嘛是好多的。